江澄犹豫着从树林里朝外走。此时正是盛夏，月光皎洁，地上像铺了银霜，修仙人视力极好。江澄刚走出树林，远远就看到一个穿着红色衣裳的女子疯狂朝这边奔来了。再仔细一打量，发现竟是赵婉儿。赵婉儿不是回家待嫁吗？怎么又像上次一样在疯狂逃命？江澄正发怔着，赵婉儿也发现了他。江宗主，救命！我父亲要杀我！江澄闻言，急忙朝他奔去。赵婉儿距离江澄越来越近时，终于体力不支，摔倒在地。江澄正待去扶，却发现赵宗主提着剑来了。江澄大怒：“赵宗主，你这是干什么？”赵宗主见四下只有江澄，再无其他人，也忘了问江澄为何在这，只是气喘吁吁道：“江宗主，家事你少管。”江澄道：“我非要管。”赵宗主朝后面望了望，看到薛洋快跟过来了，于是毫无惧怯的道：“那今日就是你死期。”说完，挥剑就朝江澄砍去。江澄也不客气，挥起紫电迎战。后面薛洋也不含糊，摸出几个透骨钉，就朝地上喘息的赵婉儿挥去。哪知透骨钉快要接近赵婉儿时，一道蓝色的光芒把透骨钉打散了。薛洋大惊，举目朝前望，发现蓝忘机带着一众宗主出来了。薛洋大惊失色，这局面完全在他想象之外。他自知自己打不过蓝忘机，转身就跑了。蓝忘机哪肯放过他，一个纵身飞快追他去了。赵宗主正和江澄打得欢，突然发现自己被包围了。有个宗主道：“赵宗主，你竟然真的要杀自己女儿？”还有一个宗主道：“赵宗主，你还不认罪？不然我等就不客气了。”赵宗主抽空朝后望，看到蓝忘机追薛洋的背影，完了，自己中了蓝忘机的算计，满盘皆输。赵宗主正心灰意冷，冷不防就中了江澄一紫电，被打到地上动弹不得。众宗主迅速包围了他，江澄提剑架到他脖子上：“我是被逼的。”赵宗主哭道：“是金子姓逼我的。”江澄道：“我不管谁逼你，但你冤枉我就该付出代价。”说完，一剑划向他锁骨。啊！赵宗主惨叫一声，痛得蜷缩一团。江澄还不解气，还想刺他几剑，却被一个宗主拦住了。那宗主道：“江宗主，仙都还未审问他呢，你若杀死了他，只怕仙都大人不悦。”江澄这才收了手，狠狠道：“算你今日走运。”魏无羡追着金子信，从天云山一直追到潭州。到了潭州，魏无羡就明白了，金子信这是想回老巢找文修君了。果不其然，就在金子信体力快不行时，突然一声口哨声，树林里突然冲出一只帝江，飞到金子信身旁，载着他飞走了。魏无羡正要去追，头顶突然落下一片白色的粉末，毒粉。他立刻闭上眼睛，就地一滚，保命要紧。片刻之后，粉末消散。魏无羡检查自己，发现自己毫发无损，只是金子信跟丢了。文修君就走了他，怎么办呢？堂而皇之去找文修君要人，可是自己现在这身份。就在魏无羡为难时，发现思追、景怡他们来了。好吧，就让这些孩子们去解决。魏无羡灵机一动，在一道符篆上写道：“去找文修君要人。”打向思追头顶。思追、景怡追金子信，突然丢了踪迹，正焦头烂额时，突然看到一道符篆朝自己飞来。他接着符篆，看到上面的字，很是感激，朝天空道：“前辈何人？多谢指点。”魏无羡哪敢说话，久久不见回音，景怡忍不住了，一把抢过符篆，看完道：“思追，你怎这么实诚？凭什么断定他就是友，不是敌？”思追道：“这位前辈也一直在追金子信，怎么会是敌？”
那景怡见思追如此笃定，也就信了。那咱们还愣着干嘛？去潭州找文修君去。等了许久，不见前辈说话，思追也不敢浪费时间了，朝天空作揖道：前辈既然如此高洁，那晚辈不敢强求，多谢了。魏无羡见了，大喜，暗道：蓝湛把思追教得真好。目送思追景怡去了潭州，魏无羡觉得自己今日任务完成了，只是不知赵婉儿到底如何，得回云深不知处听消息。于是他急急往云深不知处赶路了。回到云深不知处，换好衣裳，发现天已大亮，蓝湛还没有回来。魏无羡本想装装睡，可是躺到榻上，怎么也睡不着。他打开净室的门，唤来门生问：韩光君回来了吗？门生道：不曾。那泽无君呢？门生道：刚去山门了。是去迎亲吗？好像不是。泽无君一人出去的，迎亲不可能是一人，估计是蓝湛他们回来了。魏无羡也急急朝山门口去，哪知刚走一会，就看到蓝忘机一行回来了。蓝曦臣抱着的赵婉儿披头散发，躺在他怀里，不知是生是死。魏无羡一看，心里慌了。自己的任务是保护赵婉儿，可是还是让赵婉儿出了事，那自己任务算是失败了。可是为什么会失败呢？论说火球把蓝忘机带去，赵婉儿应该不会出事啊。魏无羡询问的眼神望向沈堂堂。沈堂堂道：你说过，这次去我只要保护好自己就行了。再说我已经尽力了，我还挨了金字杏一脚，腿现在还疼呢。魏无羡不好意思，又去望蓝忘机。蓝忘机道：无事，大嫂只是伤心过度，昏迷不醒而已。赵婉儿没死。魏无羡心头一松。今日是蓝曦臣和赵婉儿大喜之日，雅室里众宾客一个个交头接耳。他们得知昨夜新娘子出事了，他父亲居然要杀她，要不是韩光君未雨绸缪，今天这喜宴只怕都办不成。还有人总算想起来了，江宗主真是冤枉的呀。他们议论纷纷，说啥的都有。过了许久才发现吉时快到了，但蓝家成亲仪式居然还没有动静。此时蓝启仁住所里，蓝启仁急得火冒金星。吉时快到了，可是新娘子赵婉儿不愿拜堂。同样惊心动魄的经历，赵婉儿苏醒后意外恢复记忆。但让人意想不到的是，听说要和蓝曦臣拜堂成亲，他怎么也不愿意。泽无君喜欢我？不可能，不可能！蓝曦臣、蓝启仁嘴巴快说干了，换来的还是赵婉儿的一句：我怎配泽无君？急得蓝启仁蹦回松风水月，指着蓝忘机吼道：我早说过，这大喜之日不能让沈堂堂去，你就是不听。你看，出事了吧？想着蓝家今日宾客如云，这赵婉儿居然不愿嫁了，让蓝家情何以为堪？怎么自己这两个宝贝侄儿成了亲这般多灾多难的？想到这里，蓝启仁急得胸口疼，捂住胸口咳嗽起来。蓝忘机见他如此，哪敢说话？偏是魏无羡不服，沈堂堂又没办错什么，叔父为何怪他？不怪他，那我怪谁？蓝启仁这就是有气没地方撒，想找人出气。忘机你也是的，大喜的日子，你却盘算擒拿赵宗主，你就不能忍一忍？你兄长好不容易愿意成亲了，却被你弄成这样。你看，现在如何是好？如何是好？见蓝启仁又怪到蓝忘机头上，魏无羡更心疼了。